这个右边，那个数据线，不知道，但是我现在有的照片拍几个。但是照样很烧，只是烟就稍微大一点。我很大。设计的刚刚好，所以短的那种是塞进去，塞进去，把一些长的大的边边大的进去，短的小的。右侧，要放到左侧，右侧，你就这样放进去，不要插入，放着就好。7号，这块是6，然后长的这边有一条是比较长的，是放在先插进去，插在这边，用手这样合着。
平时就是拉手，就是这个东西叫拉手，拉手提，你不要拆的时候就这样提着走，就也不会散架，都很牢固。